少。他枕戈待旦，闻令而动，时刻准备着开赴战场。他平朝观海，踏浪高歌，他以打仗起家，靠训练立身，七战七捷，永载史册。连续17年荣获军事训练一级师，2次被中央军委荣记2等功。他因战舰而荣，以人才著称，先进典型辈出，百位共和国将军将星璀璨。军旅文化大视野，走进海军种子部队，听一线作战部队的官兵们聊训练、聊护航、聊生活、聊独具特色的海洋文化，共同分享他们走向深蓝的故事。精彩节目马上开始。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军旅文化大视野》，我是尹梦，我是楚志博。今天我们这期节目呢，也是非常的特殊啊，我们来到了东海舰队某驱逐舰支队的长春舰上。啊，楚老师，您听听这海浪的声音，再看看我们这威武的长春舰，您作为一名海军的老兵，这次来到这里有没有什么不一样的感受？哎呀，让我感受最深的就是，无论是舰上还是营区内，文化气氛非常浓厚，战斗气息也是非常的浓厚。对，哎，我是老兵有这个感受，你是新兵有什么感受？那么作为一名新兵走上舰艇，我现在的感受真的是觉得特别的新鲜，特别的新奇，而且特别的欣喜。那我还要告诉你，咱们这支部队呢，是一支种子部队，一支拳头部队。那它的拳头有多大，有多硬？下面我想请范主任给大家说。好，接下来有请我们支队的范玉定主任上场。范主任，刚才我们楚老师也说了，一走进咱们这个营区就感到非常浓厚的这种战斗文化氛围，能不能和我们介绍介绍平时我们的这个支队都是怎么来展开我们的文化工作的？我们支队啊，有着光荣的历史传承，66年了。我看这个文化在这是一茬一茬的，一脉脉的相传下去。你具体要讲咱们这类文化建设怎么搞的，我看用这么几句话简单做个简单的概括。嗯，应该来讲啊，叫教育先行，理论奠基，训练为本，打仗起家，环境熏陶，一脉相承。您说的太对了，就您这个环境，无论是舰上还是舰下，整个这个文化气氛是太浓。这个星光大道哈，什么样的一个内容，什么样的一个形式？我们这个星光大道啊，是在我们使命园里面，这个园呢是一个长廊，叫绿色长廊，两侧啊都有名句感言，包括有关情况的介绍。这个道呢，为什么叫星光大道？走进这个长廊，就感觉到走进了历史的长廊，战斗的长廊，身临其境，使命在肩，责任在心的这种感觉。每一片灯箱都是一段历史，我们体现了我们气战气机，体现了党的三代领导核心，我们领袖们对我们亲戚的关怀，体现了我们护航，我们训练作战，体现了我们信仰精神，这都有。头顶上有红星，脚底下有体毛，要扎根海岛，扎根海疆，就这么一个意思。意义非常的深刻，而且我想我们把我们的这种文化已经植入到看我们的这个道路上，我们的灯箱上，其实都是在我们平时这种穿过营区能够非常容易看到的这种形式，可以说是用一种润物细无声，把我们这支支队的文化潜移默化的教育和影响熏陶着每一个人。所以我说这一条大道就是激励人奋进的一条大道。对，那咱们这个院里那么些个军事题材的那个雕像很多很多，这个创意是是的。
我们这个雕像啊，我们走进我们叫建园就能看到，我是一个兵的雕像。这个雕像啊，就告诉我们支队上下，从支队长、政委到下面一个立兵，都是一个兵。这个兵是打仗的兵，是扛枪的兵，是维护祖国海洋权益的兵，大家一样同舟共济，是这样子的情况。同时我们还可以看到，我们还有一座雕像，旗帜、党徽，我们就让我们看到了我们这支人民军队是从哪里出发的，我们是干什么的。所以每当我们入党的时候，老兵复退的时候，我们都会在这庄严的宣誓，我们绝不辜负党和人民的重托，在关键时刻一定完成好任务，凯旋的时候向祖国和人民报告。就是军旗永远跟着党旗走。是的。这么浓厚的这种文化氛围当中，我们的战斗力怎么能不强啊？对，所以我这么说吧，我想我们对这文化理解绝对不是一般意义上的文化。我看这种文化是一种大的文化，对于我们来讲，我感觉到这文化最起码要体现这四种颜色，或者叫四种基因。首先红色文化，红色基因最主要的，它体现我们在这部队永远跟着党，永远忠于党，无论是情况怎么样的变化，它都忠贞不二。同时它也是蓝色文化，具有蓝色基因，体现海军特色，体现战舰，体现大海。它是训练的，是要打仗的，它一看我们驾驶着高科技的战舰，我们是为祖国护航。另外一个文化要体现是绿色文化，它绝对是环保的，而不是追求一味追求高大上的，是低成本的，但是也高产出的。我看同时还有一种文化叫本色文化，我看最接地气，最和我们的皮肤相匹配。我想这种文化要进入心灵深处，进入我们心坎上，让我们都能够接受。非常感谢范主任给我们这么精彩的解读啊。谢谢。也让我明白，如果说我们的装备是我们战斗力的骨骼，那么我们的文化其实就是我们战斗力的血脉。我想掌握我们这么先进、这么现代化军舰的人，一定是要有非常超凡的文化品格的。谢谢范主任。谢谢。俗话说得好，手巧不如家事妙，你的手再巧，家伙事儿不行，也打不出好家具来。随着我们装备的提高呢，要求我们的战士的技术水平也要提高。那么我们就想请出优秀舰长张进军给大家讲讲，有请张舰长。张舰长，张舰长，这样您和我们谈一谈，在平时哈，您在舰上都是带着咱们官兵怎么训练的？大家都知道，我们海军呢是一个高技术的军种，每一名官兵呢都执掌着昂贵的军事装备。如果舰员没有良好的文化素养和顽强的战斗精神呢，就很难适应本职的岗位。每一名舰员呢，分到舰上了以后，他都有自己的一个专业，在自己的专业学习这个完成了以后呢，具备了独立操作装备的能力和独立制更的能力，那么下一步呢，将会对装备进行深化的一个学习。如果说想成长为一名这个成熟的高级的一个士官，成为一个海军的骨干的话，那么他还要进行岗位互换的一个训练，也就是说不仅仅只了解本专业的知识，还要涉猎其他专业的知识，做到一专多能。这是我们在舰上对我们这边这个每一名士官骨干所提出的一个要求。那么另一方面呢，就是我们要侧重于这个实际操作能力的培养。这方面呢，这个突出就体现在我们对一些新职手的培养上。新职手上舰了以后，因为没有接触过实际操作装备，那么手会比较生，那么他们可能理论已经学得比较扎实了。在实际操作当中呢，我们一般这个有的人啊可能会觉得新同志啊操作装备不放心，那么我们在这上面呢，我们是敢于大胆的
放手，让新同志呢去操作装备。我知道我们这支支队其实有着七战七捷的好成绩，但是在我们的军事馆里面，其实有这么一句口号，叫做第八次战斗在下一秒就要打响。我想您平时在训练当中肯定也是把这样的一种精神贯穿在训练当中，能不能给我们讲讲这方面训练的例子？是的，战场呢只有生与死，没有胜与负。作为我们每一名战士，这个官兵在真正面临这个战争考验的时候，无论如何都要拼尽自己的全力。只有平时多流汗，才能战时少流血。所以说平时的训练呢，我们在各方面对大家的要求呢也是很严格的。可能有一些同志呢也不太理解啊，感觉到你这个要求太严格了，近于苛刻或者不近人情。但是呢，这归根结底都是立足于我们打赢未来战争，立足于我们每一名同志的生命安危。日常反复严苛的训练，在电视剧的情景中也有所体现。有一个小势力，我记得有一次在海上搞训练，发起了战斗部署。那么有一名战士啊，他在跑站位的时候，因为自己的鞋带啊松开了，然后跑的时候啊不小心摔倒，脚崴了。那么等他赶到站位的时候，这个忍着剧痛赶到站位的时候，已经这个超过了我们规定的时间。那么后来呢，我们也对这个战士进行了批评。这个战士呢，当时感觉到很委屈。感觉到我自己已经尽自己的能力跑到站位上了，但是当时我们的讲法就是，打仗不是尽能力就行的，打仗只有生与死，所以说无论如何，你不管用什么办法，都要按照这个打仗的标准去要求自己。这个不仅仅是他，我们对每一名同志都是这么要求。为了提高大家的战备意识，我们啊也经常在大家毫无防备的时候，甚至是在大家很疲劳的时候，突然发起战斗或者损管警报，锻炼大家应急处置能力。通过一点一滴的训练，我们的舰员从战斗作风、从训练水平等方方面面都有了很大的进步。那么现在啊，我们这个部队的战斗力啊得到了很大的提升，这也是我看到了以后感觉到非常欣慰。那么现在呢，特别作为我们海军来讲，大学生士兵都是已经很普遍了。从这一方面来讲的话，我们战士的这个各方面的素质呢，的确是得到很大提升的。听了张舰长的话，也让我们领略到了我们现在新时代的海军这种战斗力究竟是怎么培养出来的，我们的官兵的这种意志力是怎么锻炼出来的。感谢张舰长。如果要是在舰上长期战斗在这儿，还是需要耐力。这个耐力啊，你说男人好还是女人好？忍耐力啊，我觉得一般女兵的耐力应该比男兵要好。那不一定，因为我听说咱们这支支队有很多很多的女兵，其实也参加过咱们的护航任务，而且在舰队上的表现一点都不输给咱们的男兵。是吗？没错。那接下来咱们就有请几位女兵上来和我们分享一下他们的故事怎么样。好，有请启阳阳。启阳你好。我知道你参加过亚丁湾护航哈，在海上总共执行任务的时间有多少天？我们一共去了213天。213天，213天都在大海上执行任务。作为一个女兵，作为一个女孩子，在护航的过程中有没有什么独特的感受？今天可以和我们分享。我觉得护航是一件很光荣的事吧。首先，我听到。
我记得我们当时去护航的时候，我们房间的小姐妹都特别开心。然后当时那个《爸爸去哪儿》不是很火吗？我们当时就在唱，李丽李丽，我们去哪里呀？我们去索马里打海盗啊！然后我们就一直这样，特别开心。就把这个歌改成你们自己问自己了，对是吧？对，非常的欢乐。因为我觉得我们去亚丁湾护航是去打海盗的。对，海盗其实听起来，我觉得对一个女孩子来说，会不会心里在出航之前会有很多的不确定，或者会有一些些的恐惧感？中国海军编队，紧急呼叫！紧急呼叫！十万火急！十万火急！我是巴拿马籍商船安布尔号，海盗鱼登上我船甲板！海盗鱼登上我船甲板！哎 ，Taylor， go get her！ Hurry up！ Come down right now！ Get down！ 快点！快点！队长，我们的直升机马上就要过去了。方得已，上去吧！迅速撤回，安全逃离。害怕过吗？不害怕，我们是军人，我们有这个义务。那块去，你想得过那是真刀真枪了。我们听以前的护航的我们一些班长跟我们说过，这种情况，我们就觉得这是一件很光荣的事，就算真刀真枪的干，我们也不怕，我们相信自己。瞧这说的这气势，真不怕。那在海上这么多天哈，有没有遇到这种环境特别险恶，或者是自己从来没有意料过的一些意外情况、突发状况发生过？有的。我们护航的时候海况也不是很好，我们的小姐妹也晕船。晕船的时候大家有什么方法来缓解一下？我们平时就越到晕船的时候，大家就越要动起来那种，不能躺着，躺着就感觉越躺就越难受了。那个晕船，据我了解，因为我也晕过船，那晕船可难受了。对，因为、确实挺难受的。因为那个船是前后摇、左右摇、上下摇，还会打转着这么晕着走。对。到最后那个肠子都快吐出来，都是很难受，很难受的。对，吐得厉害的时候，晕得厉害的时候会这样。对。我听说过一个顺口溜啊，是一到十来讲这个晕船的这个感受，叫做一言不发，两眼晕花，三餐不进，四肢无力，五脏翻腾，六神无主，七上八下，久卧不起，真是十分难受。我想真的可以来描述你们在船上这种晕船的感受了。对那我想除了晕船还有没有其他让你觉得非常难以克服的一些困难？我们护航期间嘛，整个200多天都在海上，比较枯燥嘛，然后与外界接触啊也特别少，然后我们船上也就这么200个人吧，大家平时下午军体训练的时候，我们就会在甲板上跑步啊，然后我们女孩子嘛就踢踢毽子呀、跳跳绳啊，我们有时候在甲板上跳绳，好多男同志都跟我们一起，然后就整个活跃了这种舰艇的气氛。其实有了你们，我们的舰艇上更加欢乐，大家也更加团结，这个气氛也是更好啊。你在船上负责哪方面的工作？我在航空部门。航空部门。对。听说你的业务非常的好，而且在各项比武中都拿了非常好的成绩。把师傅打败了是吧？像我们女兵，但也不服输，不想输给男兵。然后像打绳结啊这些东西，我们都是手上的细活，我们就觉得不会差，不会比男兵差。然后我们就加班加点的练啊。然后海况不好了，我们也就把注意力都放在这个上面。平时没事的时候，我们就在
在一起练这个。那我想再问问，就是咱们在海上一去护航就200多天的时间，嗯，在海上有没有夜深人静的时候特别想家？有没有想家的时候？有，200多天嘛，然后远离祖国，远离亲人，大家肯定都是很想家的。有时候大家坐在一起谈一谈，都会特别伤感吧，应该。就是给你们想家，给你们那个打电话的时间，亲情电话的时间，你都打给谁了？每周的10分钟亲情电话。是远洋出航的海军舰艇官兵们最珍视的时光。不好意思啊。喂，你好，哪一位？怎么连我的声音都听不出来了？我，你老公，是问你。老公，你跑哪儿去了？那么长时间不给我打电话。你知不知道我都等了你半个月了？什么叫我躲哪儿去了？那我上次给你打电话的时候全是忙音。我主要就打给我奶奶。跟奶奶长大的。对，我从小跟我的奶奶一起长大。奶奶多大岁数？今年多大了？我奶奶今年76。哦，76岁了。对，肯定特别牵挂你。你跟她说你去参加亚丁湾护航的事情了吗？嗯，我跟她说了，她特别激动，特别骄傲，为我骄傲。我走的时候，奶奶跟我说，她说你放心去吧，家里我都挺好的，嗯，让我不要牵挂，放心的为祖国去战斗。护航之前，我寄了一张照片回家了，穿军装的。然后我弟弟就跟我说，他说，奶奶可为你骄傲了，天天就跟邻居说啊、这是我孙女，她现在出国了，去打海盗了。能够代表中国海军远赴亚丁湾完成护航任务，这多骄傲的一件事情！奶奶脸上也很有光，自豪，很自豪，非常的自豪。嗯，巾帼不让须眉。那好，咱们谢谢钱洋洋。好，下面我们有请宋振明、政委，有请。宋政委。宋政委也参加过我们很多次的这种大型的任务了哈。嗯。那么在您这么多年在一线带兵完成任务的这种经历当中，有没有什么故事今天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我们在公海上执行任务的时候，经常会与外国的军舰不期而遇，有的时候离得还特别近。我记得有好几次，大概在30-40里这个距离，很近，能看见他舰上的人。哦。所以这个时候我感觉，这就是免费的陪练。嗯。要抓住这个机会，要学习他，研究他，就是利用这样的机会，让官兵这个做到知己知彼，将来才能百战不殆。所以我也想了一些办法，让官兵在这个寓教于乐中学到东西，我就做了一个幸运大转盘。哟，嗯，能给我们展示一下吗？哦，这是一个像是飞镖一样的东西。这就是飞镖的船改装的。嗯，那是怎么应用呢？这样的，它上面有好多个格子，我把这个整条舰的一些班放置在上面。有。外面的数字，就代表干部。嗯。我们先选出一个人来，然后扎到他。如果是扎到这个某个班的话，那这个班的人要起立，要回答问题。回答的问题就是不远处那艘军舰的性能。这个，我们比如说要扎到政委了，扎到你了怎么办？我也上去回答过两次。回答错的话，做50个俯卧撑。惩罚。对。如果回答对了呢？正确，雪糕一根。哦，明白了，奖惩结合。效果还不错。而且通过这么一轮的学这个活动，能把这个对方的军舰翻个底儿朝天。宋政委，听说您还给我们舰上很多官兵的家里人啊，一年写了100多封信，这是个怎么样的故事？这个有一个原因，就是工作中我发现，给一个战士做了一年的思想工作，还不如他回家一趟受的思想冲击大。我想咱们做工作不能单打一，要实现军地家三方共教共育，这样才能官兵的思想才能稳固。所以今天5月份我们就开展了一封家书送亲情活动，就是下到班长要给每一名班员写一封信，必须用手写，每名干部要给班长写一封信，
每名舰领导要给全体部门干部写一封信，全舰上下写了108封。108封。对。其实我觉得这个写信的过程，就是用笔去写信的这个过程，也是大家思考，也是这种感情去交流的这么一个过程。对，这也是我们各级去了解你的部署的过程。如果你不了解这封信，你绝对写不出来。对。孩子要放到这块的话，家长会非常非常的高兴，非常非常的踏实。听说我们还有一位家长。这个士兵家里条件非常好，对，爸爸妈妈也是义无反顾地把他送到这里，而且特别的放心，他也给你写了一封信，那个信里面都写了什么？这是一名对空导弹发射兵，他入伍之前，就是一个典型的富二代，入伍以后，就父母有期待，通过部队的教育，孩子越来越懂事，经常给家里打电话，那么这次。我们部队给他家里去了信，父母很感动，也很感激，就给部队回了信，在信里面就对孩子的变化，跟我们聊了很多。我想，部队其中他的一个功能，就是培育人，培养人。通过这个活动，也实现了我们当初的目的，实现了预期，效果也非常不错。那看看这封信。大家可以看到，这是真的是一封亲笔写的信啊。这个家长在最后写，我们家都非常的感到欣慰，非常的尊重我们的领导，看到我们的孩子在军队里面能够百炼成钢，作为一名优秀的军人，心里也是非常的欣慰。看来我们的家长也是看到了自己孩子在部队里取得的进步。这我想这跟我们部队平时对孩子的培养和他们的教育是分不开的，绝对是不一样的。人在经历了这么一段这个戎马生涯，确实是不一样。因为这个孩子明显的他在他家里头是富二代嘛，条件非常优越，如果没有管好，可能就是娇生惯养。对对对。但是送到部队来以后，我们用军队的这种要求，还有我们独特的这种文化去培养他，去教育他。对，这名同志去年入了党，现在是士官骨干。我听说您手下还有一名小兵，一名小战士，也给您留下了一个特别深刻的印象，是在一次您出任务的过程当中，是一个夜晚。有一次我们在任务海区，一个夜晚，舰艇在海上航行，我就到舱面去看了一下，天空布满了繁星，海面波光粼粼的，然后那个水母啊发出那种光很美，就像咱们李安导演指导的那个少年派的奇幻漂流一模一样，而且有过之而不及。对，然后我就把几个刚入伍的新兵叫到了上面，我说你们看到什么，你们想到什么。这几个新兵很陶醉，看了半天，这些有一个战士有眼神坚毅地跟我说，他说政委，我就是死也要守住这片海。虽然我觉得这句誓言字数不多，但是我觉得字字打动了我们每一个人。我觉得有这样的一种精神，大家说我们的海军怎么可能不强大，我们的军队怎么可能打不了胜仗。这也就是我们军人存在的意义跟价值所在。我想这小战士真的是发自肺腑，在这么美的一个环境下，他想的并不是其他的事情，而是要誓死守住这片海，真的是让我们觉得特别的欣慰。感谢宋振民政委啊，谢谢。好，谢谢您。面对强国新军的时代召唤，大国不易的风起云涌，海权之争的波诡云谲，他们紧紧围绕听党指挥、能打胜仗、作风优良的强军目标，以使命任务为牵引，以新装备建设为契机，持续深化拓展军事斗争准备，练就驾驭新型战舰、打赢信息海战的过硬本领。编队作战，大洋练兵，舰机协同，综合攻防演练，瞄准实战。区域反潜、防空环岛、巡歼敌舰、精确火力打击、招招克敌，护航亚丁湾，多国海军联演，舰艇出访，联合搜救，大国海军风采，世界瞩目，突出
达电磁环境，设置蓝局、困局、险局，把每一个装备性能记到烂熟于心，把每一个战术动作练到条件反射，方寸之间运筹帷幄，利剑出鞘，直击海空。好，那么接下来就让我们有请参加过亚丁湾护航的老宣传科长黄鸿飞上场。还叫您科长吗？我现在在莆田舰任政治委员。政委了，那就是黄政委。黄政委。黄政委，我们就想问问您，在亚丁湾护航的过程当中，在舰上是怎么开展文化活动的？关于这个护航这个过程中的文化活动啊，我感觉它不同于一般的任务。它不仅仅是具有我们这个一般的这个文化活动中的一个强健体魄，还有这个咱们愉悦身心的功能，我们更加强调了它是个筑牢军魂以及激发斗志这个功能上。对，具体中啊，我们在操作中我们主要是把握了几点。第一个是我们这个在月出航之前有筹划，比如说我们主要把握几个点。第一个，一些我们是组织一些日常性的一些小竞赛活动，针对我们这个舰艇的空间实际，舰艇的空间它比较小，比如说我们就出航之前，我们就购置一些，比如说呼啦圈啊、毽子啊，还有咱们的一些这个哑铃啊、健身器啊等等，把这些器材背上来，让大家平时在这里进行这个锻炼身体，这是一个。第二个，我们经常性的组织一些小比赛、小活动，打个比方说啊，我们定期组织大家进行一些这个举炮弹比赛，组织这个拉臂力器的比赛，等等，因为这些活动还是大家比较受欢迎的。还有一种，比如说我们这个经常组织一些套圈，里面放一些小的一些礼物，谁套中了，谁就把这个奖品给拿走，这个还是比较受到大家的欢迎的。舰上丰富的业余文化生活，在《舰载亚丁湾》剧中也让我们印象深刻。你要选出谁中的蒜苗个头最高，长得最壮，战友们带着你们的蒜苗都来吧。41厘米，李廖一。42厘米，薛一文。下面我宣布，等会儿，这还有一本呢。谁的？副机长邵军的。他人呢？我也不知道，我代表了。给量量吧。好。自己说呀，47.5厘米，最高的一颗。哇，瞧见了吧，这才是冠军呢，对不对？我宣布护航编队绿色希望大赛最终结果，季军王强，亚军赵亮。哎，你快去找副机长，让他过来领奖。冠军，快去，邵军。好。因为我们可以想象，可能一出航我们就是几百天都在海上飘着，可能这样的生活非常的单调，也非常的寂寞。我记得我20多年前拍过一个电视剧叫《蓝色国门》，就是咱们海军第一部电视剧，它是写高脚屋的，高脚屋守礁战士的。你想想，守礁战士在茫茫的大海当中，上面有那么一个小高脚屋，有那么3-4个人在里头就守着，一天到晚就是这几个人，艰苦的不得了。他们是干什么呢？我们那戏里边有个情节，就是钢盔拿钢盔转，就是实在没得玩，拿钢盔在那儿嚓就这么转，嚓，你转多少圈，他转多少圈。如果我要比你多两圈，那好，那你就把两个这个引体向上。对对对，也是跟你们这个意思是一样的。但是我想，现在我们舰上的这个文化生活应该更加的丰富，应该更加的先进了。像我知道的，我们有这个舰上有一个笑脸墙。对。这个是什么样的一个墙呢？这个舰上的一个笑脸墙是把我们每名官兵的这个笑脸都放在墙上，每天大家都可以看看身边的同志，处在一个非常，比如说体现一个非常融洽和谐的氛围。大家看上去不好的心情，可能看一看自己的笑脸，看看身边战友的笑脸。第一是能增加团结的气氛，第二是可以让我们的心情更加愉悦。对，我还知道咱们还办了一个就叫做蓝盾快报，好像每一名官兵在我们的舰艇上都要坚持写日记。
是的，是的。我们出航之前呢，就给每个同志就发了一本，就叫做护航日记本，就是每天记下您的心情，您出海今天你什么感受，你有什么收获。这个呢，不仅记下你护航的点滴，同时这个还可以跟大家进行分享。我们也专门组织，经常组织大家的这个护航笔记本的一个展品，哪些好的，我们特意的在广播中去把它展现，在快报中去把它体现出来。通过这个呢，大家相互的传递一些正能量。实际上，我们文化活动中啊，把关心官兵、把关爱官兵这个营造一种家的氛围，也是始终贯穿在其中的。这个举几个例子，嗯，我们基本上我们是几条船护航的时候，都会有个习惯性的做法，就是每周可能找一个时间组织集体包包子，每月要举办一次集体的生日晚会，而且这两个活动呢，基本上就是我们的出海的随舰的首长，还有舰领导，都是一同同官兵进行参与的。从将军到我们的干部，到我们普通的士兵，大家是一起亲手劳动，一起合作，一起做趣味活动，无形中也拉近了官与兵、兵与兵之间的距离。应该说这个活动也是非常的好。我听说啊，咱们还有一个办了很多年的晚会，叫做水兵之声。这个能不能给我们观众朋友们也介绍一下？水兵之声这个活动啊，应该说是这个晚会是我们单位，我们支队这个传统的一项这个晚会。我们是每年把它放在这个老兵退伍以及我们支队这个纪念成立日，在这个时期来放。以后啊，就让你看见大事务了。王小兵，以后领导讲话的你不要吵了啊！就你这理论水平，能跟我相提并论吗？老陈，你听我说，老陈，你听我说，老陈听。胖了还是瘦了？爷爷，我很好，一切都好。爷爷，您的身体怎么样？你不用担心，爷爷都很好。这个我们在这个文化，在晚会中，我们还专门的根据任务的变化，我们还有意识的进行策划。比如说啊，我们第17批护航有名战士叫王炳文，实际上我们央视也报道过了，他当时就是突发急性白血病。嗯，然后这个事情在首长和当地的这个使领馆的这个同志们的帮助下，于是紧急后送到了这北京。当时是在国外是吧？对，在国外，在护航的过程中。哦，然后他去了之后一个多月，然后同志们都很想念他，于是根据这个情况呢，我们当时就组织人员专门就创作了一个情景剧，叫做后送，就是由他们班上的这个同志，然后重新还原当时的场景，让大家感受他当时这个在带病坚持工作，一直到被后送过去的这个整个过程全程的进行展现。2015年1月21日，在经过了30多次手术、196天的治疗后，王炳文顺利出舱了。在病房里，我们见到了王炳文，并给他带去了塔山军港战友们的问候。炳文，得知你手术成功的消息，我们大家都很高兴，我们都希望你能早日归队，到时我们将列队欢迎你。阿炳，祝你新的一年里身体能够棒棒的，我等着你回来，我们一起在三号码头搓一顿。希望你能早一点归队，等着你，59舰等着你，我们主炮班也等着你。祝你早日康复，早日回到我们的集体当中，我们跟你一起还要打钩机呢。加油，阿炳，塔山军港我们在这里等你。阿炳，听说你出舱的好消息，兄弟们都非常高兴。看到这个台子了吗？这是你曾经工作过战斗过的地方，这个台子也一直为你准备着，你知道吗？不能和你一起打炮的日子实在是非常寂寞，我们等着你回来。阿炳，祝你早日康复，我们等你归来，加油。谢谢首长和战友关心，
我很想你们，我接下来是配合医生早点治疗，早日康复，早日回到工作岗位上和你们一起战斗。还有另外一个事，就是中秋晚会的时候，我们经常是讲每逢佳节倍思亲，这个时候呢我们也有个策划，怎么策划的呢，就是在这个我们出航之前专门组织人员秘密的到官兵的家属去拍摄他的小孩以及他的家属对他的鼓励。儿子，我们在家都很好，不要挂念，再问首长好，再问战友们好。好，不多说了，在你们凯旋之日，我和你爸爸去迎接你，拜拜。我非常的理解你，也全力支持你的工作，你就安心护航吧。虽然今年的中秋节我们不能一起过了，但无论你在哪里，你都可以看到同一个月亮。妈妈不要走，放心哦，可家里。爸爸，中秋节快到了，祝你和叔叔伯伯们节日快乐，工作顺利，顺利返航。我在舟山和妈妈等你哦。你那边太阳大不大？有海蓝不蓝？有没有海鸥啊？我现在我和果果给你唱一首歌。我的家里有个人很酷。谢谢你光顾我的小怪物，谢谢你。爸爸，中秋节快乐！希望我们下个中秋节可以在一起团聚。到最后晚会的时候把这个影像放出来，哎呀，那我当时我们的官兵反应是怎么样的？哎呀，看到热泪自己的家人，真是热泪肯定的。我听了，我听到这，我一想那个当时的感觉，我肯定我就打动我了，确实。你想在茫茫无际的大海上，有多么的想家呀？能够看到自己家人，能够听到他们的声音，我觉得这就是最好的治疗这种思念的谁出的点子？太好了，这个点子。对，这点子是谁出的？是咱们。这个也是当时啊，也是我们当时建设的常州舰的政委张政委啊，他和他几个政工干部一块进行策划的。这个人肯定很心很细的一个人。没错。他能想到你的心里。对，我想这种活动可能真的是比我们的领导说多少句这种口号，教育官兵们多少次这样都来得有效，让他们看一看家人，让他们放心，让他们能感受到我们舰艇支队给他们的这种温暖。比我们百倍的说教应该来得更加有效。总之在舰艇上是比较艰苦，要在这儿长期战斗在舰艇上啊，得有相当的耐力。所以说必须得有我们非常深厚的这种文化底蕴，非常丰富的文化生活，给我们提供这种非常富足的精神动力，这样我们的水兵才能在护航中能够有很强的很强的一种意志力坚持下去。好，谢谢黄政委。我们官兵们的故事真的是太精彩了，但是因为时间有限，我们下期节目故事继续。